好，我是阿元。今天呢，我们也是一定要来开一个试吃大会，也不能讲是大会啦，就其实也是我一个人在吃，是这样。后面有两条水在那边，我以为你要丢我，就在那边做一下热闹的气氛这样。OK， 前几天我在飞书看了一个 video， 她是一个台湾的女生，是吗？是台湾女生。然后他把我们从小到大都有吃过的鱿鱼丝，这种鱿鱼丝，这个不是业配，这个绝对不是业配。OK， 不是业配的，是哪是业配？不要不要。So， 这样普遍的鱿鱼丝，我们都应该已经是吃腻了。所以我就看到那个台湾的女生，她竟然把这一个鱿鱼丝化身为另一个境界，她竟然把这一些鱿鱼丝拿去煮汤。那个日本话很好吃，叫什么？回系是日本，回系，对，所以我就很好奇那个口感跟那个味道。然后呢，今天我就要来试吃这一个鱿鱼丝拿去煮汤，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所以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去煮鱿鱼丝 ，Let's go！ 你接锅一下先啊，我家煮一下先。夹夹，夹夹，鱼肉一定要夹夹那个，夹夹。OK， so 你们就很明显可以看得到，我刚才是很用心在煮这个鸡汤啊，因为食物讲都是要出自己的手，你吃起来才会有就那个味道，所以我就这个汤，是胡椒鱼仔汤，胡椒鱼仔汤，就这个胡椒鱼仔汤，我就这个胡椒鱼仔汤，我从早上煮到现在，因为。妈妈有讲过，煲汤最重要用时间、用心思去煲，而且最重要自己亲力亲为。我刚才是有上 Google search 一下这个什么什么汤，胡椒鱼仔汤要讲煲，然后我就学了一些秘方，原来是要放一些味精块这样放进去，然后煲大概18个小时，对，18个小时。你可以看得到就它，所以从硬慢慢变成软。它已经变成好像鱼饼之类的东西，我觉得应该差不多可以拿起来了。给它倒好不好？拍我拍我。OK， 所以我们现在就把这个鱿鱼丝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把这一个鱿鱼丝倒进这个碗里面，然后我们现在就要去开吃。盐烧，帮我拿一下。你这样子，桌子是这样有。哎，相机可以放回去了。所以我相信这一碗应该会是非常好吃的。OK， 首先还是呈现面条状的。我第一次看过鱿鱼丝这样赤裸裸、软趴趴的呈现在我面前，是非常香。所以我们现在就直接来试吃一口。如果你们不会煮这个味精汤的话，你们可以煮了这个鱿鱼丝，然后你们可以放那一个Maggi 面的那个调味包。它现在是牛肉。OK， 我先跟你们大概分析一下的口感，因为我们一直以来我们吃的鱿鱼丝，它就是干干的，就是好像吃下去很像吃纸皮一样，可是味道还是很香啊。但是如果你把鱿鱼丝拿去煮汤，它就变成了好像鱼饼切成一条一条丝的感觉，就你吃下去，它会很神奇的，好像多了鱼肉这样的感觉，可能是它膨胀过，所以它口感像鱼肉。鱿鱼丝煮汤必备大发明台。欸，我觉得这汤真是煮完的，不是你煮的，对，是我煮的。你骗不到自己。哦，这个汤我觉得我煮的很屌，因为它有那个胡椒味，而且它真的是很香。你放了多少汤匙的盐？不是你煮的，又对哦。这个是真的是骗不到自己，不会讲谎话的人。
好啦，所以今天的试吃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如果你要我给这一个煮法一个评价的话，十星我会给八粒星，因为它真的是把鱿鱼丝带到另外一个层次。因为如果你单单这样子吃，它是属于一种零食，就吃不饱了。但是如果你这样子吃，它就是变成了一种正餐，是能够解决你肚子饿的时候，所以你们不妨可以试一试去买来这样子煮。欸，我有个想法，如果是煮 steam 的时候，你买这个来这样子烫，应该是很好吃。我多一个选择，怎么讲？因为听说是米粉跟意面嘛，现在多一个选择。啊，是是是，而且就是你跟朋友聚会的时候，比如讲火锅聚会的时候，你们可以买这一包鱿鱼丝，就大包的，这样子去那边去煮那一个火锅，所以我觉得会是另外一种新鲜感，真的绝对是非常的新鲜的一种吃法。So, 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，可以去 follow 我和沙子的 Instagram 和我们的 Facebook page 阿元与沙子 I want Sandy， 以关注我们更多的生活动态。也记得要打开在那个 subscribe button 旁边那个小铃铛，你一打开过后，以后我一播上新的 video， 你就会收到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啦。好了，原子弹们，拜拜，我们下集见。哎，我要强调。这一次这个不是业配，不是业配。刘医师必备品牌大发，下了。